要讲的这个东西呢，是回顾整个文创产业。我们要讲这个市场跟产业。如果是经济系的高年级同学，大概会觉得我这门课跟一般的经济学可能不太一样啊。这是我没有教科书的好处啊，可以自己安排自己的教材内容。可能大家感觉最不一样的地方，大概就是，我教了一些我自认为比较属于实务的东西。这个实物的东西其实我们以前在经济系上课的时候很少会碰到，因为经济学教的东西基于我们的这个实证方法论，认为我们应该要教的东西是被检验过的，就是可以告诉你说这个东西是有证据的。那我教的东西里面有很多东西不见得有证据，它比较诉诸于直观。这直观就是说，你觉得这样子可不可以 work？ 那这个呢，在方法上面来讲的话，它可能是在我们经济学里面那种所谓 micro 跟 macro 之外啊。因为经济学虽然分成 macro 跟 micro， 你知道 macro 呢讲的是总体啊，就是整个国家经济了啊，或者是部门之间的事情。那 micro 呢，我们叫做个体或者微观，好像是以这个个人的行为为出发点，其实他谈的是市场的现象。那即使谈个人或者是厂商，它是代表性的。所以我们通常讲一个 firm， 我们是 representative firm， 讲一个个人是一个 representative individual， 他不是你也不是我，他是一个可以代表 一种群体的大致上的一个行为。那所以这种群体大致上的行为，你对应到的一些现象就是集体的结果，市场上或者产业上的。那你知道在市场上或者产业上，其实每个人不一样，它不会出现一个共通的现象，说每一个人最后出来的结果是这样。它只是说一群人或者是一个市场上很多人，但是最后呈现出来的结果呢，会是和这一个代表人所代表的那一群人出来的结果很像或者很接近。可是如果你要讨论到个别的情况呢，讨论到个别情况，其实每个情况可能不一样啊。那所以我们以前呢会认为这好像是管理学，管理的东西是说你只要可以 work， 你觉得这个东西对某些人有用，对某些人有用就可以解释某些行为，那市场上的某一些做法可以得到一些就是依照这个理论上会得到的反应，它不见得是全面性的结果但是大概你也可以接受这样的结果。那文创产业这个部分，既然是产业，但我们没有办法描述的是实际上的作业，但是我希望它能够比较贴近实际的状况。可是从开始我们也说了，因为文创产业是一个很笼统的概念，文创产业里面包括了非常多的东西所以文创产业其实基本上也是一个代表性的概念。那可是文创产业到现在被当成是这么重要的东西，然后有这么多的政策是跟这个所谓文创产业的发展有关所以你有变成了另外一层意义，就是你不得不去面对说到底这个文创产业它的这个性质上面有一些什么样的条件，然后这些政策到底如何。那我们其实在这堂课一开始就讲过，
因为文创产业发展到了现在哈，其实政策上有一些检讨。这个检讨大概最重要的就是原先的这个所谓文创产业的范围哈，在文创产业的政策制定的时候，被认为是有三个政府机关在主管啊，那就是经济部、新闻局跟这个文建会。那去年呢，基本上是把这个决策上的这个事权呢，希望能够稍微统一哈。那统一是把它移往这个文建会哈。那未来可能会规划文化部。那当然事权统一，总之是因为它原来不统一有一些缺点嘛。可是统一之后会怎么做？其实大家并不知道，也不知道将来会怎么样哈。只是统一之后，事权上面既然统一，它其实就必须照顾到的这个产业的复杂性就更大了。那是不是有一个比较完整的架构可以处理所有的产业？其实是不是那么容易的？可是到现在为止，文建会，其实对于这样的一个概念呢，他的了解其实，可能是从学术上来看的话呢，是原本大概最不接，就是说离所谓的产业端或者是市场面最远的。可是现在看起来，文建会他很想要赶快赶上这一块，啊，所以有一点像是把经济部新闻局的东西移到了文建会之后，文建会会以为他要来执行原来经济部新闻局所做的事情，啊，这个其实是我看起来最担心的事情，因为相对来讲的话，我所了解的是，文建会的官员大概几乎不会有人去学过什么经济学啦，学过什么产业分析的，那他们将来怎么办呢？我真的不知道哈。我们今天要讲的东西呢，是只能讲说，因为我们这个课其实虽然是经济系的同学是主要的修课的这个学生哈。但是它基本上开放给通识啊，我们当然很希望是，你不是学经济学的，你不是准备在所谓的我们讲的这个金融产业啦，或者是，当然经济系的人到底在哪里工作，我们也不是很确定啊，也没有限制说你非要在哪里工作，但是可不可以从事一些文化事业啦，或者是艺术管理啦、艺术行政啦，当然有可能，可是那些从事艺术行政、从事艺术管理的人，通常不是经济系的人。那他们有没有办法了解这个东西呢？当然，就是你应该要学，要学什么呢？学一些有关于这个市场跟产业方面的事情。所以，我们今天其实要把这个时间花在这里哦。其实，大部分东西都在回顾我们这个学期所教的东西，因为这些比较接近我们一开始教的东西。大家知道，整个的经济活动哈，用经济学来区分，那这是一个希望能够去掌握比较全面性的经济活动的一个架构。那我们会让它尽量的简单哦，因为你不简单的话，你没办法去处理那个复杂性啊。因为你要是把每一个复杂的东西通通都按照它的特殊性来交代的话，那你会缺乏一个整体性的架构。所以我们用经济学分析来讲的话，在我们的市场经济的架构之下，它不外乎就是所有的经济活动就是生产跟交换。那一般的制造业呢，你结合生产资源，就是我们讲生产因素，然后透过技术的结合和组织的结合，啊，那从事出来的生产的结果就是产品啊，产品就拿到市场上，那你就变成了市场上的供给啊，然后呢，想办法去满足市场上的需求啊，那如果满足需求的话，买方呢就会付价格啊，那你的交易完成，所以生产与交换之间就有一个互相合作配合的关系。那生产与交换在一个很简单的分工社会里面，它可能是同一个单位在做，
那我们知道现在产业的分工越来越细密哈，那从事生产的跟从事交易的哈，经常是不同的企业，甚至不同的部门。那你再想想看，我们的生产呢，生产的步骤也因为技术上或者组织上越来越复杂，它会越来越多的步骤化哈。那你看到是产业上面也会分，就是我们也叫做分工了哈。那这个分工的结果呢，你就要知道一个概念，就是从这里到这里，它会形成一个产业链。那产业链看你怎么定义了哈，因为如果你是从产品上定义的话，当然从这个原料的提供啊，然后你看着产品在产业之间的这个流动啊，流动就是从一个企业流到另外一个企业，流到另外一个企业。那你知道这个链不是只有一条链啊，它这个链可能会有很多的这个分支哈。但是你知道，它是一个 chain 啊，这个 chain 是要每个环连在一起的，因为它要从生产端然后到交换端，换句话从产业然后到市场，所有的生产所有的产业都是这样。所以当你要把文化活动当成是一个产业来看的话，你必须了解它的产业的性质，它就是这样一个产业。那只是文创是产业里面的有些产业的产业链非常短。我举个例子来讲，画家他有没有资本呢？当然你知道他可能住个房子吧，对不对？他可能需要汽车啊之类的哈。但是你知道这些东西跟他生产不见得有直接的关系，他要从事生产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就是技术的利用。因为这个画家就拿着这个彩笔啊，或者是他的水墨画家拿个毛笔啊，沾着水墨啊，又是他的原料，那就用在纸上面，他就画了。画完了成品怎么样？你换句话说，他这人只有一个劳工啊，一个劳动者，然后呢，配上一些原料，那出来的成品呢，他就可以直接卖。所以从生产到交换，它可以是一个非常非常短的产业链。做完了以后，画完了以后就卖了啊。当然你可以看到哈，这个画画的、写生的，甚至卖春联的，甚至DIY 手工这个项链的啊，很多这样的一些我们现在仍然非常容易看到的这些所谓文创产业的工作，是这种非常非常短的产业链之下的这个产业活动。产业链短有什么不好，或者有什么好呢？好的话，我们之前提到过的，它的异化异化问题可能没那么严重。今天做一个画家，那如果他要直接面对他向他跟他买画的人，他会比较清楚他所绘画的这个目的啊。我们也曾经提过哈，在这个人类的经济活动就是以市场活动为主之前，其实有非常多的这个艺术创造活动，但是它不受市场的机制的影响。在中国古代，绝大部分的画家不是卖画的，是送的，因为绝大部分的书法更不要说了，没有人会买字的。对，字写得好，大家都去临摹哈，那时候也没有什么智慧财产权的问题，大家拼命摹啊，就是临摹。你知道王羲之字写得好，不知道多少人在临摹他的，他也不会计较别人去模仿他，那不会有人卖字的。因为这些活动不受市场的影响，或者说不是依附着市场的活动的。
那即使有些人要靠这个艺术的创作为生的话，那大概他也不是直接靠的市场，他直接受雇于这个贵族或者是王室家族哈，那变成这个宫廷画师或者御用的画师，人类社会进到一个用市场主导的这个所谓的文创产业，然后来成为艺术创作的动力的主流，这个其实是我们讲的在资本主义逐渐形成哦，但是工业革命还没开始啊，其实大概15世纪的时候就开始有这样的现象，可是现在呢，现在虽然市场经济非常发达，但是还是有相当多的艺文的这些创作的活动不是由市场决定。所以你可以想象说，我们的这个艺术市场啊，它其实不是完全是一个就是说市场的供需啊，因为许多人得到这个艺术品的方式不是靠买卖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门课一开始要跟大家谈赠品，有很多人艺术品是用赠送的，当然你要送别人艺术品，可能你还是要去买啊。可是这个市场的微妙就在于说，经常不是那个最终拿到这个艺术品的人去买，经常是中间人在买，然后用赠送的方式。所以到现在，相当多文创产业的活动其实仍然依附在怎么样我们的社会里面的那种赠送的、馈赠的这个文化。所以这个产业链不仅是它的产业链的复杂哈，也就是说，它可以很短啊，同时它还有掺杂了很多非市场的因素。那你了解这个有什么用呢？因为你接下来要问一个问题是，产业链到底对于市场有什么影响？因为在每一个这个产业活动上的分工，都会有一次的这个。我们讲的生产活动进来，这个生产活动如果没有办法获利的话，那基本上这产业的发展是不应该会实现的。换句话说，你如果预期这个产业会有相当多的分工的步骤，就代表着每一个分工的步骤都会创造出利润来。如果它不能创造利润，照理讲它就不会去分工，不会去做这件事。那如果他要获得利润，他就必须在这个我们说生产是一个价值创造的过程，他就必须在这个价值创造的过程里面，每一个生产分工的步骤都能够创造出一个附加价值。所以每一个步骤都是一个，就是我们讲的 value added 的过程，它会增加价值。那所以这些产业链的划分以及它的这个扩充或者成长，其实就代表着价值的，就是增加或者是扩充啊，就看你就看这个社会或者是产业里面有什么样的一个能力去创造出这样的附加价值。所以画家可能他就是画了一幅画，可是如果这幅画可以变成这个复制的印刷，当然了，我说印刷就是说它当印本啊，或者呢，它可以在工厂里面复制，现在很多艺术品是可以复制的，连画作都可以复制，本来就可以复制啊。不是只有仿冒者复制啊，作者可以复制他自己的作品。所以之前我们也跟大家讲，这种在技术上的差异，就是以我们现在所讲的，创作的技术啊，传统的绘画，当然你复制起来比较困难一点啊，你要重画一幅，那你其实要经历的过程几乎是完全同样的。可是如果你今天做的是音乐，那你要复制一次这个音乐，
但我意思说你把你如果你创作出来的音乐作品是乐谱啊，别人看的乐谱可以重新演奏一次，这当然是。但是如果你有这个录制下来的这个技术的话，那你再播放一次这个音乐，有些人呢认为这个还是不是现场的感觉了哈，这当然就跟这个绘画是不是临摹的啦，或者是这个复印的啦，这之间的差别。但是这些技术使得我们的创作从生产端的创作开始，它会产生附加价值，因为那个原始的作品是一个价值。那任何在利用技术复制的过程里面，也许它没有办法超越原来的价值，但是每一个这种分工所延伸出来的这种产业链上的延长，啊，所以你可以从作品的复制，一直到什么，这个作品可能会被媒体拿来展示或者是播送，所以音乐作品的产业链的延伸是大家比较容易理解的。好，一个创作作曲者，当他创作了曲之后，他可能会想到，如果这是一个单纯的一个乐曲，譬如说他可能用一把吉他做出了一首歌，当他想到说这个曲子可以用其他的乐器加入伴奏，他就创造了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产业链上的连结，因为他能把其他的乐手引进来，他就要从他原来的作曲做一个编曲的动作，这个编曲就让更多的乐器去加入他的这个作曲的创作，产生了一个新的作品。当他是这个作品出来之后，他们可以这个组成一个乐团，做出这个演奏。只要有一个有了一些资本的人看到了这个作品，认为他可以被更多人接受，而愿意用他的资本让这个乐曲的演出结果被录制下来，那这个录制出来的结果又是一个产业链的延伸，因为它就会从一个作曲编曲到什么，到录音，录音之后呢，当然它可以贩卖这个录音的成品，这个录音的成品还可以怎么样，还可以放到广播电台，放到电视啊，电视当然你要又另外一个附加价值的分工，就是你把这首歌跟影像结合起来，变成一支我们讲的 music video， 所以你又产生了一个新的作品。所以一个价值可以透过这个产业里面分工的累积跟延伸，这一个创意就会在产业上面，因为产业链的关系。那我们知道这个产业链并不是说全部都是在加工的过程啊，而我们说加工的过程是，当你要做录音的时候，你需要应用到这些录音的设备，而且产生的录音的结果呢，你可能用录音带，你可能用光碟，你的光碟还涉及到什么？光碟的包装、印刷，甚至光碟的行销，你就跟这个产业的其他的部门产生了连结，你的产业链就在不停的复杂化。这个就是我们讲的产业观，因为一个创意要让它的价值增加，要延伸，它必须从产业上去找寻到这种可以获利、可以产生附加价值的机会，让这个价值不断的创造。这个部分就是我刚才所讲的，在文件会主导的这个文创产业上面，这个是可能是相当多人比较会担心的部分，就是文件会到底懂不懂这个东西。我们现在回来看一下哈，当初为什么会被这个所谓文件会、经济部跟这个新闻局主管文创产业。在传统上来讲的话呢，政府的政策经常都是用这个管制
管制的方式来思考的，就是说所谓的主管机关。那今天属于文创产业的这些产业哈，不管之前的什么六项，后来13项，现在好像变成，现在是不是叫19项？我因为经常在跟动哈。那为什么会有新闻局呢？好了，因为电影出版啊，原来就属于这个新闻局主管机关。但新闻局主管是什么东西？其实新闻局是主管管制了哈。为什么呢？因为以前我们的出版哈，这当然被人家批评，就是我们的没有出版自由或者言论自由。因为以前出版要送审了，那音乐也要送审了，所以以前音乐算出版哈，所以我们的音乐或者音乐产业，照理讲也应该是属于新闻局主管哈。但是因为音乐产业的管制是开放的最早，所以现在你大概不会听到说这个音乐产业由新闻局主管，因为音乐产品已经很早很早不用送审了。大家知道以前有禁歌吧？那就是因为新闻局是主管机关了，它可以决定哪些歌曲不能在公开的媒体上面公开播放的。那电影呢？我们上个礼拜跟大家谈这个分级制度，就是因为分级制度的关系，使得我们的电影到现在还是由新闻局在主管，不然的话我也想不透为什么还需要这个新闻局主管。那出版呢？对啊，现在其实出版都已经不需要去送审了哈，其实只要登记就好了。所以但是它有一个登记程序了，它有一个编书码，所以使得我们的新闻局还是主管机关。这些照理讲都没有必要，可是因为过去这种管制产业的行政的传统，所以使得我们这个讲，所以严格讲起来，你如果再讲一个哦，那电视是不是这个我们讲的这个文创产业呢？恐怕大家都会承认嘛，一定是啊，对不对？那电视该归谁管呢？如果你现在讲的话，变成什么？是 NCC 啊，所以 NCC 是不是应该也要来主导我们的文创产业呢？对不对？照理讲好像也应该嘛，如果按照原来的逻辑，那你知道原来三个机关三个政府机构已经是三头马车了，你总不会再加一头马车进来哈。总之过去用管制的方式来思考说这个政策，其实是一个很，就是它有它行政上的便利啊，它有它专责机构的这种要求啊，但是在这个政策的推动上来讲的话，它没有什么很合理的依据的。那经济部呢？那经济部很明显的是因为文创产业里面有相当多的部分啊，本来不涉及到什么很明显的管制活动的，譬如说广告业，譬如说这个平面设计，或者是甚至工业设计等等啊，那这些原本就是跟这些制造业结合在一起的，所以你当然就想说这些东西平常就是由那些在经济部里面登记营业，这个有营业登记的这些营业事业啊，盈利事业所从事的，所以这些本来就是属于经济部管理啊，当然不叫管制啊，所以那他由经济部去辅导或者是去协助这些产业发展，当然好像就是很自然的，所以这个就占一大部分。所以如果没有特殊的管制理由的话，你可以说绝大部分的这些属于产业的活动其实就在经济部。那文建会管什么呢？文建会就管我刚刚所讲的那种原本没有产业链的，什么样的没有产业链呢？比如这个艺术家啊，不管是做这个绘画的，雕塑的，当然现在艺术的范围更大，还有行动艺术，对不对？那艺术还跟它的这个应用有关啊，比如做雕塑的，小的雕塑你就是雕塑品，它就直接卖产品。可大型的雕塑呢？大型的雕塑其实很难直接卖哈，是当然我们有一个我们有一个公共艺术的政策啊，就使得我们的政府机构变成是公共艺术的最大的买主啊。那你可以看出来，说我们的这艺术家其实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比例哈，是靠着公共艺术的经费哈，在维持他们的这个
艺术创作活动，所以政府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力量。这些都是因为在我们的制度上面有这些安排，是使得文件会变成了一个去可以去主导或者影响文创产业的一个重要机构的来源。所以这些就是它行政上，所以如果说原来是这样的一个行政管制的逻辑，分了三个单位，那现在要把它整并在一起，假如仍然是在行政管理或者是管制的考虑上来讲的话，那你可以预料这个结果会非常非常悲观，因为文件会不会去管制这些东西的。如果文件会未来要成为文创产业的主导的机构，能够产生一个正面的力量，正面的这个动力的话，他一定要了解这个产业链的性质。这个产业链性质就是我们在这堂课一开始就跟大家讲到了，如果我们把这个这边如果是市场端，这边看成是创意跟创作的开始，然后进入产业链的分工的话，这个创意创作的来源，那当然我们经济学能够给的一个生产的概念仍然是生产函数，它还是一个结合劳力跟资本然后产生产品的这样一个过程。可是还记得我们曾经说过啊，文创产业的生产函数里面，我们知道主要的创作活动是来自于人，对不对？可是资本重不重要呢？你如果把资本想成钱啊，就像我们讲的一般的经济学里面所思考的生产活动的这个生产函数的话，哎，它会有点怪怪的。你那说如果画家是到底是觉得很有富有的话，他画出来的画会比较好呢，还是那个穷的饿肚子的画家画的比较好？我想这个问题其实很无聊，因为照理讲应该没什么关联，不应该有什么关联，有些人可能会认为有关联，但重点是在说这是一个无聊的问题，因为在我们思考文创产业的生产活动的时候，你所思考的资本嘛，就不应该是这个用我们所习惯上所讲的这种工业资本或者是商业资本的概念。那为什么是这样呢？之前我们也跟大家谈过了哈，因为资本的概念其实到了这个经济学的分析，在这个二次世界大战之后，我们其实对资本的概念早已经有了新的认识，因为人我们也会把它资本化，劳动虽然是我们过去认为在生产活动里面这种人扮演的主要角色，可是人扮演的角色不是只有劳动，人扮演的角色还有什么？还有人力资本，因为每一个人不一样，每个人会的不一样，每个人学的不一样，所以当你考虑人可以是资本的话，同样的资本可以不是资本。所以许许多多的国家的文化政策是着眼于这个如何利用资本来协助或者是协助整体的社会里面产生创意，这个资本绝对不是钱，而是什么？而是文化。而是历史，而是古迹。所以当你把文化资本放进来，你说文化资本作为这个社会里面的某一项有功能的因素，它会是什么呢？它可以是一个
它同样也可以是一个产业链很短的生产活动，譬如说文化古迹就开放观光嘛，开放观光就是把文化资产做一个最短的产业链的利用，因为你就直接把文化资产卖给这个没有拥有这个文化资产的外国人，让外国的观光客来看你的文化资本，就直接卖给，在市场上卖给你的顾客。可是如果这个文化资本可以变成一个抽象的动力，成为你的创作者或者是创意发想的工作者，去作为他产生创意或者是创作的来源，那他可以让这样的一个作品进入生产的科学，是不是科学精神，是不是一个文化资产？服务精神，它当然也是一个文化资产。一个社会愿意把复杂的东西把它变得简单，然后让不懂的人也可以用很简单的方法就操作，一个愿意去这样做的一个社会，在他创造出来的产品，在他研发出来的产品，他可能就会表现出来这样的一个现象。我这声音好像一直有点断裂。如果一个对于这个服务不是太在意的，啊，如果用我讲的这个排骨便当的例子来讲，我们只在意的是那个排骨在便当盒里面看起来很大一块，然后我们不太在意这个吃的人在吃的时候多么的不方便。那当然你可以看到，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排骨便当很重要的是就是吸引人家买啊，但是吃过了以后大家想想，我下次我就不见得要在某一种的某些场合里面去再用这个排骨便当啊，不管是我自己或者是招待客人，我个人可能没有关系啊，一个人吃东西的时候大家不在乎，但是如果在客人的面前的话，我就觉得这排骨便当会是一个主人跟客人很尴尬的一个食物。所以这些有没有在我们的文化里面啊？一个这么重视饮食文化的社会来讲，在我来看是很矛盾的。这也是让我觉得很忧心的地方啊，因为我们非常的重视饮食文化在文创产业这一环里面可以产生的价值，可是我们自己对于自己日常生活的这个饮食所呈现出来的一些服务的结果却这么的不在意。好，所以如果你把这个想成是一种文化的话，那文件会做什么？文件会做的事情可多了。到现在我相信很多人不了解，对不对？就是不了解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其实已经逐渐的在抛弃它，就是汉字作为所谓的我们世界文化遗产啊，中华民国政府要去以这个申请，为什么呢？因为中国大陆改用了简体字，所以它脱离了那个历史文化传统，以至于他没有办法 claim， 他没有办法去宣称他仍然在使用这个文化遗产。那知道文化遗产的定义是虽然历史悠久，但是它仍然要被使用。所以汉字一个有历史非常长久历史传统的这样一个文化遗产，就是在台湾仍然是完整的在使用，日本韩国都部分的使用，中国大陆它也只有部分的使用，因为有很多字被改变，同样的就是日本韩国也改变了。
所以这个文化遗产会是一个创作的来源，因为当你用汉字作为一个符号，你可以是一个，譬如说现在做书法的人没有写简体字了，有了草书当然本来就有一些简体了，但是呢，如果你用这个草书的规格来思考，它并不是按照这个所谓正体字简化之后的那个版本来书写，它是写作者根据原来的汉字做他自己创作上的变化，他不是被规定要那样写的，而是他自己的创作，只有在这样子的创作的自由之下，这个才是作品，他不是因为我必须要写成简体字，所以我做这样的书写。所以这个文化资产的保护，它会成为一个在书法创作下面的一个重要的文化资产。当你把你的文字作为拼音化，或者是这个符号化，就像我们的注音符号啦，或者是这个拼音的这个字母化以后，那这个文化遗产它就失去了我们现在就是就文化遗产的定义来讲，它在不停使用的这个活力。当然你可能还是可以利用它，因为它毕竟还是存在那里的，它就可能跟你要去利用所谓拉丁文来做某些的这个法律概念的注解一样，它是有功能性的，但是它不会是在我们生活中的这种资产。所以这样跟大家解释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你如果从生产的角度来看的话，其实文件会不一定要去做经济部所擅长或者所习惯做的事情，但是文件会应该要去做文件会擅长或者经济部根本没有办法就是着力的那部分啊。那这部分重不重要呢？其实很重要。那如果我们回到劳力这个部分呢，就是牵涉到人才的培育嘛，因为我们知道在文创产业的生产过程里面，你本身并没有非常明显的这个在工具上面做了很大的这个进步啊。当然我们等一下要把这个工具的进步的定义要稍微推广一下，但就创作的过程来看的话，我们知道绝大部分的创作的这个贡献其实来自于劳力这个部分，是人啊，所以最重要的是人才的培育啊。当然这很不幸的是，我们刚才所提到在文创产业的这个最先的规划里面呢，就没有非常明显的去考虑这个部分。我相信很多人都知道，但是我刚才讲的意思是说，因为一开始就是从这个我擦掉了哈，这个管制的角度出发的哈，所以它不是从生产或者价值创造的这个过程去思考，所以呢，它完全没有把教育这个部分放在文创产业的发展考虑里面。那当然不是太重要哈，因为我们过去对于教育的认知哈也比较单纯一点，因为我们过去对教育多半认为就是学校教育。可是如果从学校教育来看，我们的跟文创产业有关的部分，他们可能会认为其实好像关系不大，反而怎么样，反而是一些非学校体系的教育，像什么呢，才艺班啦，或者是 等到如果你比如说学音乐学美术到了某一个阶段的时候，恐怕都要自己拜师吧。大概都会在学校体系之外去寻求一些培育人才的方法。那这个还是讲纯粹就创作的能力，但是就产业发展所需要的人力或者是人的能力其实是更广的，它不见得都是在这个创作方面。那怎么样让这个人才能够在这个产业发展的过程里面被
发掘或者鼓励，这个实际上跟教育有关的。至少你们应该可以发现，像清华大学最近这些年来，很有一点努力在让学生学在校所学习的这个内容呢，变得比较有弹性。我这样讲，那其实真正想要有弹性的人，可能还是觉得哪里有弹性呢、啊？不是还是规定的很严格吗？我也承认了，我觉得现在学校的规定还是很严格，但是你必须要体谅是说，这个严格是本来非常非常严格哈。那现在呢，我们尽量希望能够用一些学程啦，或者是不分系的这种方式哈，能够让这个学习的弹性能够变大一点，但是当然还是蛮严的限制。但这个重点就在于说，其实人在学习的过程里面，其实并不见得在太早去决定专业，或者是说你决定的专业到底符不符合社会或者是市场所需要的专业。那与其由这个规划的单位，不管是教育部或者是大学自己去规定说，好了，经济系专业是什么，然后就规定你非要学这些非要学那个，不如给你一些弹性，认为你自己想要有什么专业，那你要的专业其实你可以自己做某个部分的调整。那你要根据什么调整呢？就根据你自己的能力，根据你认为这个社会的需要，将来你会在哪些方面去发挥，那你做自己的调整。那你的调整是什么呢？就是在人才的发展上面，文创产业将来对于人才的需求和我们过去所规划出来所能够供应的人才之间是不是一致，是不是有必要做调整。当然最直接的调整就会是教育部说，好了，将来文创产业可能有很多的人力需求，所以我们就要开一些什么样，你会看到有些学校马上就出来文化创意产业学系，对啊，他就有所谓符合人力需求的这个教育机构的设立。可是你知道这其实是相当令人担心的，因为文化创意产业绝对不是用文化创意产业学系的人来供给他的需要的。那个产业需要的人是在各种的领域里面的，他当然可能是工学院的，也可能是原科院的，也可能是生科院的，也可能是科管院的，他可能是在任何一个科系里面都有可能成为文创产业的人才。我有时候会觉得最不可能成为文创产业人才的人就是文创产业学系，因为他到底学什么？所以如果你要考虑到未来这种产业链的发展，它的复杂性会增加。因为在过去我们可能不会想到说一个艺术创作如何在产业里面去产生更多的附加价值，将来有可能，可是将来去发现这样的一个产生附加价值的分工的那个人会在哪里，他不见得是在美术系，他也不见得是在这个气管系，他也不见得是在任何我们现在的科系，但是有可能就是这个人怎样，他懂得美术，他也懂得生产，他也懂得行销，他都懂一点，但是他可以把它组合起来，也许人才是这样的人。那不管这个人在哪里啊，将来这样的人必须产生了、啊，必须出现了，那我们的文创产业才有办法啊，才有办法借由这些人力啊去开创出新的机会来啊，因为这些机会是要创造出来的，
它不是摆在那里等着某一个学系的人去填补说他的需求，那个需求不在啊，没有现成的需求在那里，那个机会是要靠这些人才自己去创造出来的。所以这个产业链并不是一个现成的东西，特别在文创产业里面，因为它是创意的结果，它不是我们过去所讲的用机械的分工方式把一个生产过程分成很多个阶段，或者是把一个产品分成许多的零件啊，把各个零件分配到不同的这个生产单位去的这种分工。还有些什么影响创意的呢？在学校的范围里面，其实能够教的东西，我必须讲哦，不能算是非常的丰富啊。今天如果做科技研发的，可能可以从我们的现成的这些大学高等教育里面得到蛮大的帮助的。就换句话说，如果我们这个科技产业如果要寻找人才，他大概很有把握说，譬如说台清交然后成大的人才是他们认为可以用的人。但今天在文创产业，我就当然这样问你，文创产业是哪一个人？譬如说我们好电视节目的制作，他有把握说今天从，对了，显然这个礼拜新闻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台大十三妹，他的确从台大找到了很好的人才，然后加入演艺圈，对不对？但是大家不会觉得那个是台大人才对文创产业贡献的最好方式吧？至少校长大概很不以为然。我不知道你们感觉起来怎么样啊？但是我自己认为，如果是高等教育的优秀人才，对于文创产业的贡献，当然不是靠他的容貌了，是不是？可是问题就来了，这是同样的问题，就是今天这个新闻当然有非常多人在讨论，可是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科技产业它可以非常有信心的说台大学生会是他们这个产业里面需要的人才，因为它可以确定在就一流大学里面找到的人才是可以符合科技产业的需要的，可是他大概没有把握说文创产业在这些一流大学里面可以找到适当的人才。为什么？啊？啊？没有，我说的是人才啊。为什么大家会认为这个人？因为智慧财产权没人去管，所以你做的东西是没有价值，你没办法，你人做的事情没办法讲价值，你人就不会去想做这个事情。这个倒是看起来是最乐观的，因为你认为如果智慧财产权解决了这些事情就可以找到很好的这个解决方法。我倒是希望是这样。本来就没有一个演艺圈是，比如说我们文创大部分都需要他们所需要的教育培训，就不是在一流大学里面的这种系统。对，我比较同意你的看法，对啊。但是这个系统为什么会产生这样的落差呢？对，很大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过去的体制的设计，对，就有人会这样子定啊，哈，当然看你用什么样的词啊，比如全人发展啊，那我们的能力啊，在
我们的教育体系里面，我们把它切割了，我们切割成为工程所需要的、科学所需要的，或者是行销管理所需要的。念历史的就念历史，念数学的念数学。所以当我们做这样切割的时候，其实限制了年轻人，限制了学生的发展。而这个限制，就做这样切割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价值观。我们认为人要接受的知识，就是我们大学所提供给我们年轻人的知识，是功能的考虑。我们以为有这样的功能，我们以为经济系毕业了以后就做经济系该做的事情。虽然你知道经济系可能是在这些科系里面可能责任比较小的，因为经济系没有那么明显的一个设定的功能，说你经济系之后你要做什么，比如财务管理，我们显然是认为这个社会有很多财务管理的需要，所以呢我们需要训练很多做财务管理的人才去帮别人管理财务，因为我们用功能的考虑。那我们一再强调的是，这个功能的考虑是现实的，就是你已经有这些人力需求，当然你可以做这样的规划。可是一个在成长、在发展甚至在开创的产业，你就没有办法靠这些了。所以任何一个功能的设定，它马上会吸引人才，因为机会最好的，它会马上成为比较排名在前的志愿，因为一流的人才会知道这些工作机会的这个前景比较好，所以他会吸引到那里去。可是在文创产业这个范围里面呢，他不会有一个这么清楚简单的价值系统告诉你说文创产业的哪一部分会是将来在社会上得到最高报酬的。拍电影会不会赚钱？当然有人赚钱，你也知道有人赔钱。他永远没有办法一个清楚的答案，让你用市场的诱因就决定说人才该往哪里去。至少可以说没有那么简单。所以你不会，你永远不会，你可以跟人家打赌，那个文化创意产业系绝对不会成为第一志愿。因为律师可以是这个社会里面最赚钱的工作，医师可以是最赚钱的工作，或者是做这个证券投资的分析师可以是最赚钱的工作，他们都可能成为这个大学联考的第一志愿。那文创产业不会，因为他永远不会有那么清楚的一个结果出来说，哎，这些东西会赚钱或者不会赚钱，因为他大部分的机会都是要靠自己开创的，这也就是它难的地方，这也就是它不太能够照我们传统的方式去做规划的地方。所以你交给经济部来处理，它也不见得处理得好，因为我们高科技的产业的发展，我们知道它的重要的关键在于技术，那技术的产生要靠你的努力，你的努力就是在研发，所以他可以去建构出来一些鼓励研发的机制，因为这部分是可以用科学的逻辑寻找出来一个这个因果关系的，所以你可以去鼓励研发，鼓励研发的努力如果够的话，那应该是会产生出来这种科技研发的结果，可能是时间上久远啊，是比较久呢，还是比较快？可能不见得是在你研发的那个项目或者那个产业，但是它有可能这个研发的能力会转换到一些你原先并没有设定或者规划的对象上面，啊，但是它会有效果。可是文化创意呢？这
这就是我非常担心，就是文建会现在要提这个文化创意研究院，大家知道这个吧？我们的文化产业促进法里面，文创产业促进法里面就有一条非常重要的政策，就是要成立一个叫文化创意研究院。所以很明显的，他是想要模仿什么？工业技术研究院。他认为，过去工研院在产业的技术的研发上面，替台湾的产业做了蛮多的贡献，所以过去这种用工业技术研究院，然后提倡或者鼓励产业研发，然后对我们的这个高科技产业造成一些正面影响，这个模式也许可以复制到文创产业来，所以就需要做一个这个研发。可是你想想看，怎么去研发我们的文创？这当然就要回到我刚刚要讲的另外一个，就是资本的解释以及技术。因为文创产业到底要不要利用资本啊？资本的性质除了我们刚刚所讲的这些文化资产之外啊，那有没有其他的资本呢？有，那你必须从技术上来考虑。那可是这些技术，如果你要从文创产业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它又变得相当的狭义哦，因为这些需要做研发的技术，往往是什么？往往是现在我们讲的这种在技术进步的速度上面比较快的这些创新技术啊。那以我们现在来看的话，大概就是数位化啊。那或者说，你想这个每个人都看到电影的拍摄，电影的拍摄其实一直都是一个技术进步的过程啊。到现在当然最热门的就是 3D 的这个影像技术。好， 3D 影像技术的确是现在电影产业里面创造利润的一个重要的因素。好，那你当然可以想说，好了，如果我们要在这个技术的研发上面如果产生一些结果的话，当然是可以把这个技术研发当成是我们文创产业的一个重要的项目。换句话说，你可以研发，可是问题是这样的研发为什么要在文创所谓文化创意研究院里面进行？这样的技术不是在工业技术研究院里面就可以进行？更何况当你成立了文化技术研文化创意研究院之后，还不知道从哪里去找到这种去研发这一类技术的人才，而这一类技术的人才很可能在工业技术研究院里面已经有了一些基础，所以你不太知道。那当然，在他真正的成立之前，在他真的成立还没有成立之前，我们没有办法知道说他们究竟要把那个研发的重点放在哪里。但是你非常的担心，因为如果要用这个技术的研发的机构来发展这样的一个文化创意的话，它很可能这个复制的模式就会是像工研院一样。可是工研院的研发的模式是不是适合这个文创产业，就跟我刚才在问这个人才的这个归属是一样的。因为你没有把握，今天如果我们的工业技术研究院或者是科技产业要发展，要吸引第一流的人才，我们大概可以确定台青交。但我不是说不是在泄你们的气哦，但是文创产业要发展，说要说我们清大的学生会有多大的发挥的余地，老实讲，严格讲起来，我不是那么有把握。至少可以说，它不会像高科技产业那样子。那你说文创产业，那是不是因为我们的清大过去一直没有在这个艺术领域里面发展？你说将来我们的文创产业就要靠这些艺术大学的人才呢？这时候我们大概也可以用另外一种角度来讲，我也不相信。那北艺大、台艺大的老师是不是就要跳出来说，这个将来我们就会成为文创产业的前三名，跟台青交一样，以后就是北艺大、台艺大、南艺大这样？那
我想我也同样没有信心，因为文创产业的人才他就不是这样子用这种学科或者是领域切割下的那个结果。我们下课休息一下。好，我先把我今天要讲的后半段的课赶快把它讲完，然后我要跟大家讨论一个实际的例子，就是现在这个文建会刚刚发文给我的结果。好，我们要接下来讲的就是市场观，就是刚刚提到的就是产业的部分。其实就文创产业的部分来讲的话，你需要结合很多的这个在我们传统的生产因素以外的一些考虑，所以在现实上来讲的话，有些当然是我们业界或者是想要从事这个产业的人自己努力的方向，当然也有一些是需要这个或者说社会的力量或者政府的力量。但是从市场面来看的话呢，那经济学对于市场的分析其实有一个基本的信仰，那这个信仰其实很重要。可是在面对这个文建会作为将来文创产业的主导机构的时候，我就比较担心了。那原本这个在经济学或者是说对于市场有了解的这些我不能讲政府官员或者是学者，他有一个基本的想法，就是说政府干预或者政府的角色呢，是在市场失灵的时候，或者说 market failures， 如果市场在一个合理的制度环境之下它其实是可以自己运作的，那这个市场的诱因就应该会产生一个让这个产业发展的动力。因为我们刚刚所提到，就是在生产链附加价值的创造过程里面，是因为有一个利润的诱因，因为你创造出来的价值以后可以在这个市场上得到应该获得的利润，那这个利润就会鼓励这些产业去做这样一个附加价值创造的行动。那市场可能会失灵，什么样的情况会失灵呢？最明显的两者，或者我们说在传统的理论上，你严格讲讲你可以说三种，但是好，我们今天就谈三种好了。一个呢是这个市场被操纵，就是市场很可能会有某种的力量有利于某一种形态的。有利于哪一种形态呢？比如它比较会受到大企业的垄断，譬如说这样的问题。我今天这个麦克风还是一直有问题，我不知道为什么，反正到了快要结束了。这些啊，人特别少，好像不是麦克风出问题的原因吗？我说麦克风会察觉这个事情吗？好，市场被垄断，这是一个经常会被讨论到的市场失灵，所以政府其实应该要在这个考虑市场结构啊。如果说这个市场上面很容易被少数的大企业垄断的话，那政府可能是作为一个就是去管制大企业，使得这个市场的竞争的机制能够更公平或者是合理。那从文创产业的性质来看的话呢，其实这个市场失灵的问题是值得忧虑的，因为从这个国际竞争的焦点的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我们知道有所谓的强势文化跟弱势文化的区别。那所谓强势文化是什么意思呢？因为文化的这个价值的认知其实从我们这堂课一开始跟大家讨论，就是跟这个讯息的传递有很大的关系。因为所有文化的价值的认知价值的体会或者欣赏，其实从认知的过程来的。就你要先知道，你要了解
透过了解以后才会去欣赏，欣赏之后呢，可能才会去采取某种的行动，譬如去购买这种文化下的产物啊。举个例子来讲，像原住民的文化啊，在全世界各地方，原住民的文化在市场的机制之下，经常都是比较弱势的啊，因为在这个市场的大量生产的这个过程里面，原住民这种也许他基于他原始的这个手工艺技艺的这种作品，通常不太容易量产。那又因为都市发展的这个不平衡，使得这些创作者他们的作品或者他们所表达出来的价值比较不容易被大家认识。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当然政策上面能够去帮助这些弱势的文化，特别是有些文化在市场竞争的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是会慢慢的被这个强势的文化所压迫，甚至会有可能会被淘汰，濒临这个失传的这个困境啊。所以这些反而都是相对来讲比较需要政府去协助的啊。所以从市场失灵的角度来讲的话，真正需要政府去做的，其实不是这些所谓文创产业会有发展机会的那些，反而是要去照顾那些其实相对来讲，在获得文创产业市场机会的可能性比较低的那些文化活动或者是创作活动，其实才是我们的这个文化政策上面应该照顾到的。这些是经济理论上面可以得到的结果。虽然大家可能认为经济理论好像是比较支持说会赚钱的那些活动，但是经济理论其实告诉我们政府该做的事情，其实是那些不赚钱的或者是在市场赚钱的活动之下可能会被忽略掉的那些产业或者那些活动才是政府该去做的。所以除了这个垄断，我们讲的这个第一个会造成市场失灵的这个，好，第二个呢是什么？我们讲的外部性，传统的外部性多半是在负面的考虑啊，譬如说工业生产有污染的问题啊。那文化的创作活动，其实经常我们会考虑的是正面的外部性。正的外部性通常是好的，可是呢，因为这个正的外部性没有办法得到完整的利益的回收。换句话说，从事这样的活动的人，他对这个社会产生一个正的利益，可是这个利益呢是属于外部的，他没有办法获得这个利益。那最明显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一个创意是很容易被模仿的，没有办法完全的借由所谓的智慧财产的财产权的这种法律啦，或者是制度的约束，完全的去将这些创意的利益全部都归于这个创意的创造者，几乎是不可能的。我们知道这些一再跟大家讲，就是专利权啊、商标权啊等等，它是保护有形的这个。不应该讲有形的，就它保护这个创意的形式，这个创意必须要在某种形式上表达出来之后才可以被保护啊，并不是一个创意本身就可以被保护啊。所以当你一个创意用在了某些形式这样，的确啊，别人不可以复制同样的形式，可是这个形式所传达出来的创意会有相当大的一个外部效果，会被大家学习模仿。可这个部分你要说如果不能够被模仿的话，那这个外部的利益不能够扩大，其实也未必是一个创意让它发挥它最大利益的办法。可是就因为有相当明显的这个正面的外部性，所以可以想象如果你要让任由这个市场的力量去决定这些创意的提供的话，的确它有可能产生一个结果，就是创意的提供呢，市场的诱因不会那么完全。所以呢，你可能要给予一些不同的这个我们讲的说价值系统的鼓励。譬如说
给颁奖，啊，比如我们的国家文艺奖啊。举个例子来讲，最近，艺术中心跟一个业者，当然，因为这个影片目前还在上映啊，最近可能新竹要上映了，就叫《随着光影去旅行》这个电影，这是一个纪录片啊。它记录的是什么呢？是台湾的一位摄影师，叫李平斌啊，可能知道他的人不多了啊。那事实上，在台湾其实电影兴盛的时候，很多导演很有名啊，可是说摄影师很有名啊，大家他永远这个名声不会超越导演啊。可是这个很多个导演的背后啊，其实这个摄影师是非常重要的人物。所以李平斌其实不只是帮这个杨德昌、侯孝贤当过摄影师啊，他到后来因为他在摄影上的成就啊，也到日本，也到法国，这些其他国家的导演啊，看过了侯孝贤电影的作品之后，都会惊讶说，怎么会有人拍出这样的结果来啊？什么样的结果呢？就是非常非常暗，因为摄影机啊没有了灯光以后啊，换句话说，就是说大家知道哈，其实我们所有的视觉都是光线的结果了，都是因为有光我们才看得到。那摄影机尤其是哦，因为我们的眼睛其实对光的感觉跟摄影机对于光的感觉，这个其实是不能比的哈。眼睛当然是更有效的一种设备哈。那可是摄影机怎么去捕捉一个很暗很暗的光之下的那个画面呢？几乎讲起来是没有光，其实根本拍不到东西的哈。怎么办呢？他就要用尽各种方式去取这个光，特别是当这个有些导演侯孝贤这种，他特别喜欢自然光，他不要任何这种人为的灯光，那怎么办呢？他就想尽办法找东西去投射，把外面的光引进来，他要用现场的道具做反光的方式来抓那个光线。所以李平斌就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他不是什么真正严格讲起来，他是一个在中影当时训练班出来的哈。他本来的职业是什么？是船员。然后呢，因为想要不要常常离家哈，所以他就工作上不想说离开他父母太远，所以就跑去学这个摄影啊，就成为这个在电影的技术上、摄影技术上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成就。我举这个例子来讲，就是这个人他在摄影的工作上的这些创作，跟他当然因为有拍过这些电影了，当然他有很好的收入，这没错啊。可是他在电影的摄影上面所创造出来的这些技巧，你可以说，这种利用自然光的拍摄的这种技巧，其实影响了很多的其他的摄影师。他有办法去跟他们收钱吗？有办法说我这个是我创造出来的方法，然后如果你们学的话，应该要付我智慧财产的代价？你没有办法了，也不可能。事实上，他可能也不愿意这样做。可是这样的做法该不该得到一些肯定呢？给他得到一些鼓励呢？其实都应该。所以我们的国家文艺奖去年颁给了李平斌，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成就吧，就是一个电影的摄影师得到我们国家文艺奖。所以这就是这个体制里面的另外的一些鼓励。你不可能完全靠着市场的力量去鼓励这些，因为这个产业里面有太多的外部性的这些特征在里面。所以文化的有贡献的人，他的成就不太可能完全反映在他的作品上的价格，或者是他的表演的票房上面，甚至他的薪水上面，他必须有一些其他的方式来鼓励。这也就是为什么你如果是主导文化政策，其实往往设立一个非常好的奖项，比你提出许多的补助款都来得重要。所以我跟大家谈过这个电影的许多的国家没有电影政策啊，或者说没有电影的所谓提供资金的这些政策，但是它有一个很好的影展，它有很好的影展的颁奖的
所以他用电影的奖项来鼓励这个产业的从业人员，或者是鼓励一个好的作品，那他同样的可以得到这个在这个产业上，因为电影基本上是一个市场机制已经相当发达的，好的电影应该得到票房上的肯定。那票房能不能真正肯定好的作品，老实讲大家都不太相信，所以怎么办呢？你说我不要票房也不行，那就在票房之外你可以用其他的方式去鼓励这些电影的工作者，鼓励肯定那个作品，那也是一个办法，因为有严重的 externality。第三个，因为有些人认为这个其实也跟上面的 externality 很像，所以也有人把它衍生出来，其实一样的东西，但是你大概可以把它归来，因为会比较清楚一点，就是有些东西其实它是共享的，它不需要，它不是一个 被私有的所有的关系，说我如果要使用一个资本我一定要拥有它，因为我用了以后别人不能用，或者别人用了以后我就不能用，有很多东西不是这样的。那这个我们刚刚提到的像文化资产这种东西，就是甚至有些其实在文化产业的这个发展上面，其实你的制度上的协助可以造成的这个贡献其实是可以共享的。举个例子来讲，现在大家对于一项政策大家都努力的去肯定，但是其实这个是有一点点被扭曲了。我所讲的是什么，就是各个地方政府会鼓励这个电影拍摄的工作到他的城市来，譬如说这个台北啦、高雄啦都有鼓励，最近我们看到了一些也鼓励，我知道南部有一些城市也想用这个政策去鼓励人家来当地拍片。我必须讲这种用金钱诱因去鼓励拍片其实是一种就是我觉得是一个舍本逐末的办法。原本这样的一个效果是怎么产生的呢？其实是在于说你在这个，比如举个例子来讲，比如一个都会地区，因为它的人文条件，因为它的都市的景观，会有相当多的一些适合作为有影片拍摄的背景或者是主题我举一个例子就比较特别一点因为你们可能现在大部分没有看过这部电影有一个法国电影叫做《新桥恋人》。这个《新桥恋人》呢，其实讲的是一个就是这个剧情其实蛮特别的因为它其实讲了一个两个流浪一对男女就是一个流浪的街头艺人爱上了一个女的为了她做了很多的牺牲可是这个女的为什么会流浪在街头呢？其实因为她失明。他即将失明所以他就逃离那个家庭流落街头可是遇到了这位在街头表演的一个就是做那个吞火的表演的一个就是他疯狂的爱他所以他为他牺牲所以带他去夜这个巴黎的这个夜生活但是这两个很穷他不是说到什么夜店去做什么那种高消费的夜生活而是在巴黎的很多奇怪的公共建筑的地方去做一些很奇怪的事情做出来的事情当然多数不是真实的是想象的因为他已经逐渐失明了所以这个男的会带着他去讲故事给这个 女生听那以至于在讲的故事的过程里面就会出现一些幻想的画面这个幻想的画面就成为这个巴黎特别是塞纳河的这个桥因为它是在新桥猎人就是说这个是一座新桥因为也有一条旧桥所以他们的这个生活就发生在这个新桥这个桥就叫 New Bridge 所以它就在这个地方发生的事情就有很多跟这个相关的可是事实上拍这个电影的时候呢其实遇到了很大的困难因为他们的拍摄计划非常的复杂
啊，要做很多很幻想的那个情节发展哈、啊。结果呢，巴黎市政府其实已经给了他很大的方便哈、啊，他还是没有办法完全照这个做法哈、啊，所以他们最后没有办法啊，就重搭了一座桥。这个我到后来才知道啊，真正《新桥恋人》的这个情节里面很多的部分不是在真正的新桥上拍的，有些是在新桥上真的新桥拍的，可后来有一些他因为要一些幻想的场景，的确是没有办法做到，所以他们就在另外河的另外一端搭了一座桥，做了一座假的新桥，然后呢把桥附近的景物都复制，当然你不可能盖那个房子啊，就画了整面的那个大楼的看板啊，当然为量好距离哈、啊，你不可能画整栋大楼啊，所以你就画一个距离，然后他把它坐在那个桥的附近，那看起来好像是远景，有一个大楼在那个桥的另外一段，事实上他用很多幻想的镜头是在那个搭出来的景上拍的。我举这个例子来讲，就是巴黎是一个很愿意吸引人家来拍电影的都市，可是也不可能适应所有拍片的计划，你也不可能一个拍片的计划一定就可以依照这个城市的规定来做，实际上也不应该啊，不应该牺牲这个城市该有的运作哈，然后你就为了要吸引电影来拍摄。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说，都有这样的，只要你有一个好的场景，你有一个好的主题，再困难，这些电影的拍摄者他也会克服这个困难，他不会因为巴黎的新桥不能够配合他剧情里面的某些要求，然后他就不到，他就改到威尼斯去拍这个桥，不会的，因为你是提供这个故事的这个来源，所以如果这个都市将它的故事，将发展故事的那个环境经营得很好，其实你不用诱因，它自然就会来。有很多的这个电影啊、哦，美国电影拍摄的背景会选择纽约或者是芝加哥啊，纽约非常麻烦，纽约要拍电影非常麻烦，因为太繁忙了，这个都市太繁忙。如果你要去做一个这个封街的，你要封住路哈、哦、来拍摄，其实是非常非常麻烦的事情。所以你必须要做非常精确的计算啊、哦，譬如拍摄这个场景需要2个钟头啊、哦。举个例子来讲，很有名的例子就是这个就叫什么《我是传奇》是吧 ？Will Smith。那个未来的世界在纽约街头，他飙车啊，在那个42街的那个 Times Square 啊，那个场景就是非常花钱哦，里面几乎没有演员。重要的花钱是什么？就是要租下来那块地，然后就是要只能够多少分钟马上拍完，因为他要封街，不让车辆进入。那这些当然就是说你的都市的行政上面能够配合他就配合，但不能配合其实也没办法，他就想办法用技术处理啊。那真正的这个环境上面的提供是什么呢？是制度上，你这个都市到底适不适合人家来拍片？我可以跟大家讲，台北市的电影发展委员会就是台北市的文化局哈，就请了一些电影产业相关人士来说，我们愿意营造出一个适合在台北市拍片的环境，我们可不可以来帮助我们解决问题？你知道，解决的第一个问题也是拍片业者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你们知道，是列出一个愿意24小时提供便当的餐饮名单，大家了解这个意思吗？就是今天来台北是拍电影，拍电影的时候很可能这个作业是24小时，有可能在哪里？在山上啊，你不知道在哪一个地方啊，找一个景就拍啊，要拍一个什么这个原住民的战争怎么办？你在里面可能要拍3天3夜啊，怎么办呢？拍到什么时候要吃饭还不知道啊，所以要吃饭的时候，可不可以有一个餐饮业的名单？他们承诺
不管是什么时间都可以送便当，半夜三点打电话去，他们也愿意送。台北市文化局做出这个名单，大概有十几家分布在不同的地方，愿意提供。当然你要先讲好哈，你不能说突然就打个电话来哈，你要告诉他们什么时间他们会在台北市拍片，几月几号到几月几号，在这个期间里面有可能两点三点都会打电话来订便当啊。当然他不会打电话立刻叫你订了，他可能今天告诉你说今天我们在那边拍片，有可能晚上会哦，请你帮忙准备一下。这件事情就是台北拍片必须克服的困难。你如果没有办法提供这样的东西的话，那很多的电影的作业环境就是没有办法，因为这就是非常非常直接非常简单的问题，你必须要克服啊。所以真的不是在那个，因为一个都会的地区啊，你总有可以被拍的场景啊。所以一个都市适不适合影片公司来拍片啊，其实是很多点点滴滴的小事，看你能不能去替这些业者去解决在拍片过程里面的所有问题。它绝对不是那个100万、150万的诱因啊。往往那100万、150万的诱因都是到了最后，就是说，这些拍片的困难反正你到哪里都克服不了，最后呢我可以告诉他，就是不能没有你这个电影到最后为什么会取，就是他发现到说，他如果在高雄的那个港边如果取一些镜头的话，高雄市政府会给他这个钱。事实上那个电影拍出来的对高雄市的景观其实好像不是很正面嘛，是不是？但是好像你说只要带到是高雄市，他们就很高兴，就付钱了。OK， 所以我现在讲说，如果你建构出来一个这个适合的环境啊，或者是在制度上配合这个哈，那你比如你的警察单位可不可以受理，比如说封这个最热闹的道路，然后来做这个，像比如说在香港电影里面有那么多的枪战场面。在台北拍摄就非常困难哈，只有几部香港电影来过台湾取景哈，所以有做过这样的事情哈，他们的反应都是台湾其实非常困难。在香港的话，这一类的在街头要举行这种所谓这种封街，然后制造出一些场景的这种拍摄的作业上面来讲的话，大概制度上面有比较容易依循的方式，比较容易，在台北也就是非常困难。那这些大家都构成了就是一个产业上面的这个发展上的条件哦。那这个呢，当然是因为电影拍摄其实上牵涉到的成本很高哦，所以你从 public goods 的角度来看，那当然过去在片场制度的时候，其实就电影来讲的话，大家知道为什么？现在的电影当然不一样哦。片场制度的时代是说，你有这个，譬如像是现在大家还可以看到什么中影文化城，在过去就是你搭建许多的那个场景是适合去跟动的哈。像你去洛杉矶旅游的话，常常会有这个叫环球影城的这个 tour 哈，所以你会看到环球影城里面。就有非常多有名的电影其实是利用环球影城里面的那个假的市区的场景去拍摄的，就是说你如果能够建造出来这样的一个环境，那会让许多的拍电影的人能够共同的利用那个环境，利用那个场景，就这样会节省很多的成本，这些都是你要扶植一个产业其实可以做的事情。真正讲起来来讲，就是说，要扶持一个产业，其实并不是那么困难哈。因为你从生产的程序来看的话，这些生产因素，有没有适合政府做的部分？有哪些是业者应该做的部分啊？所以只要你搞清楚了就可以了。另外讲一件事，大家知道现在美国的许多的影集都在加拿大拍摄的，大家知道为什么吗？是啊，整个来讲是便宜，可是为什么在美国比较贵呢？
其实跟工会有关系，就是你雇用的工作人员，所以他们如果不是很不方便，他们就从 Seattle 就是从加州宁可就是开到这个就是加拿大往北边去找地方拍摄啊，有几个影集就是一直都在加拿大拍摄的，那使得这些加拿大有些城市哈，他们其实已经经常的提供这个美国的电视公司拍片啊，他们几乎就变成一个生活在那种实际的影城里面一样。所以如果从经济分析的角度来讲，其实要找到一个政府政策定位的部分哦，其实不是很困难了。那只要了解到说其实政府跟市场的力量是一个互相配合的，或者说政府角色其实应该退居在协助市场机能的这样的一个角色上面，那其实你对于产业的发展就可以让它的市场机制发挥作用。其实就文化的这个价值来看的话，你真正比较担心的反而是这个市场的力量会不会像我们之前所谈到的一些，就它可能会对于我们这个文化价值造成一些伤害。好吧，接下来我可以就跟大家谈一些比较实际的。我举个例子好了，最近我们看到一个审查的一个例子，就是这个当然跟我之前也批评过的事情是，就是云林啊，大家知道我们的全台湾的布袋戏的这个业者，大概我不敢说这个，就是说据云林县政府所提供的资料哈，就是登记有案的布袋戏戏团哦，在云林县就90几个，而他们的估计是实际上面哈，甚至有一些徒弟了，就是他没有登记的，也在开始，就是说也有这个实际上面做所谓布袋戏表演的团体啊，没有登记的，可能达到200团，就几乎全部都在云林，所以布袋戏这个产业哈，在云林大概没有，绝对是没有话讲的哈。大家也知道霹雳布袋戏现在其实也在云林，那云林县政府为了要提倡这个所谓在地的一个特别的文化产业哈，就布袋戏，所以他们就要想要开发一些产品。他想到开发什么产品，就最让我们不解的就是他在开发公仔。所以这个有一个评审委员就讲说，他说据我了解，布袋戏本身就是公仔，你还有什么必要再去开发别的公仔。他开发了一个叫阿布，一个阿戴，看了实在是蛮好笑的。那我真的不知道有必要用阿布阿戴来代表布袋戏，因为如果你可以把布袋戏的这个就是重要的文化偶像啊，我说知名度很高的这些，他其实已经可以做很简单的代言人，或者说他不是人了、啊，他就是公仔了、啊。它本身就是公仔，你其实你如果就是用直接的这个布袋啊，那你更不需要把它做成所谓 Q 版。我们现在讲的公仔其实就是，你做 Q 版的也可以哦，但是毕竟就是说四环针嘛，你不需要再有一个阿布一个阿戴。我举这个例子来讲，就是我们的文创产业它好像走到了一个就是说非常没有创意的一个复制的这样的一个模式里面，都让人非常的可惜了哈。这次我不知道，我们给他很强的意见了，但是，很多时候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因为政府的经费的使用哈，它经常是用这种申请的方式哈。就申请就写了一个申请书，然后里面传一个，
那你也没有一个什么样的机制去指导他，或者是批评他，然后叫他做某些的调整。当然，很少的机会你会有这种直接跟申请单位互动的，所以我们就审查这个，就跟他讲说，最好不要做什么样的事情，你可以朝向什么方式去做。当然了，在这个过程里面是一种妥协了，有的时候你不见得容易，一定都可以达成这样的自己所认为可以其实很好的做法。我举个例子来讲，这是有一个单位，有一个县市，他提了一个希望用故事来行销他的境内的这个文化产业。那问题是说，他的想法就，可是他的内容上面完全没有提到说什么样的故事。那我其实就给他了一个建议，因为我知道我所观察到的之前的例子，就是台南市其实曾经做过一个事情，就是台南市是台湾开发时间比较早的地区，所以它其实在文化的这个就是古迹啦，或者是一些历史的这个资源比较丰富，所以台南市政府其实做过一个叫百年老店，就是今天在台湾如果在找出可以找到这个已经有100年历史的这些产业啊，最长的就是糕饼业了。实际上台新竹的这个那叫什么玉珍香是吧，好像也有100年了，就但新竹就是比较少了，台南就蛮多的，可是百年毕竟还是比较少。后来他们就是说定了80年，就可以找到很多的这个商店，就是他们的产品可能这个企业这个商号可能已经创业80年100年了，所以这样的就会有一些故事。因为通常创业的时间如果超过了30年以上，它最有可能就是有跨代的传承，因为30年可能都还是第一代了，但是超过30年就有可能怎么样，第二代了，超过60年，超过70年就变第三代了嘛，对，所以第三代的就会有一些故事，最典型的故事就是这个技艺的传承，然后有没有新的做法，或者是它有一些产品上面可能面对的这个时代的考验，所以它做了一些怎么样的一些改变，还是它有某种的坚持。那所以这些就会变成一些蛮有趣的故事。所以如果说你把这个历史的因素放进来，那你的故事就可能有一个叙述的轴线。因为如果说是故事，那所谓感人的故事，你真的不知道什么样的故事会感人。但是如果定位在一个历史的轴线上来讲的话，那它的价值就会清楚的看到的是所谓世代的传承啊，不管是敬业的态度上，或者是对于传统技艺技术的这种尊重等等的，所以它会有一些基本的价值观。这个是我们跟大家谈到的，就是说因为我听到这个单位他的介绍是他一心的想要在市场上能够达到效果，所以他不停的强调说我们可以写一些感人的故事。那我就提醒他说，这个感人的故事是很主观的判断，你怎么样去感人，你可能要给我一个更明确一点的方向，你要怎么感人。所以回到我们在上课讲的看法，这是什么价值，你的核心价值在哪里，你的故事想要传达什么样的价值观。你要感人呢，可能很多事情可以感人，你说这个家里怎么失火了，然后狗会来救主人，这也是感人的故事，可是它不见得会跟这个事业的这个主业有什么关系啊？你也可以说这个老板他照顾孤儿啊，他很感人。可是会不会跟他的这个事业有关呢？你的产业必须要回到你的产业的核心价值，
这核心价值是什么？这些呢，就是我们上课跟大家讨论的，就是在你做这个创意产生价值的创造的过程，它最终要感人，可是这个感人会立基于你生产的那个核心。最后半个钟头跟大家谈一个事情，就是今天我收到了这个文件会，这个艺文产业创意不艺文产业创新育成中心的审查结果。那我今年在清华大学提出了，结果没有通过，但他给了这个七个结果呢，让我觉得非常非常失望。这非常失望是因为两年前第一次的审查我其实有参与了，那当时跟他做了一些建议，那整个的规划其实并不怎么完整、哦、所以呢之前我也不是很乐观、哦、那但是至少我觉得当时还有一些就是说可以发挥的这个条件，但是这次通过了七个让我非常担心。担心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七个里面有六个集中在台北县跟台北市，只有一个在一个在台南。那这个会反映什么结果呢？他们陷入了一个迷失。陷入一个迷失，就是到现在，一个大概的数据显示，所谓文创产业的分布，大概有70%是集中在台北的都会区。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就是按照我们过去管制的那个标准，说13项这个所谓文创产业，包括广告啦，然后电影啦、电视啊或者游戏啊这些东西，你都把它算进来的话，他们算算看，大概全70%在台北。所以他就想说，如果70%都在台北，所以呢，这个文创的资源要让业者或者让这些所谓育成中心这些准备创业的人能够得到机会的话，也应该集中在台北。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迷失哈，就是这为什么它会集中在台北？很可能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刚刚所提到的这个环境上的因素，它有相当多的障碍没有办法克服。那文化产业相对来讲的话，它本来应该是比较不属于都会区的，那但是呢，它在这个营业登记上面，它也不会那么明显的反映出来。比如说传统糕饼业，它不会算作文化产业、文化创意产业，但是从实质上来讲的话，它是一个由文化价值所产生的一个在现在市场上可以得到肯定的这样一个经济活动，所以这跟定义有很大的关系。所以你如果你只看这个数字，当然很显然会落入这种思考的盲点。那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是在两年前第一次有这个创新文创的育成中心的政策的时候呢，当时它的分布情形是，台北2家，新竹1家，台南1家，屏东1家，那当时也有一个这种辅导的计划，就是我当时参加了。我去了3个地方啊。当时我就告诉文建会一件事情，说文建会应该来做一个协调跟督导的角色，让这5个啊，那你在台北的2个，我认为这个是例外的啊。但是至少中南部的啊，那你说新竹，你可以算中部好了，就是。你可以共用资源。共用资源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如果我们今天
这个文创的育成中心在地方上发挥它一定的这个功效的话，它最重要的是两个功能。一个呢，在培育人才，就是让这些有意投入文创产业的人才能够经由一些创业的辅导，或者是跨界的一个这个就是开发，就让他能够发现机会去实现他进入这个产业。也许他是加入这个产业，也许他是自己创业，这看他是属于生产链的哪一个部分。所以这就培育人才。另外一个呢，就是展现他的作品，就是已经有这个创意的成果，以及甚至他有作品呈现出来的，那他会寻求在产业链上的延伸。重要的是说，你并不期待说他用很短的产业链，说他有作品了，然后你在育成中心里面让他卖作品，这个不是育成中心的目的。育成中心是希望能够让他的产业链延长。所以这两件事情，如果一个育成中心投入了资源去做了以后，他可以做的事情是什么呢？让这个外部性发挥出来。譬如说，如果是在一个新竹地区的育成中心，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发掘到一些人才，发掘到一些可以培育教育他们、训练他们的老师，安排出这些课程。那这些培训的课程是完全可以把这个资讯、这些东西公开，让怎么样？让台南的、让屏东的这个育成中心去分享这个资源。就换句话说，当你规划出了课程，然后你找到了讲员，他在新竹讲一次，你可以让他到台南、在屏东再讲啊。因为这个规划的工作做了一次，你当然可以复制，因为在不同的地方会有不同的人才，当然看他适合做什么。所以在不同地区里面，你其实可以发挥他资源共享的好处。也就是说，政府来做这个协调的工作上面，它最大的优势就是可以发挥这个政的外部性。因为如果不是政府做，假如这样的一个培训课程纯粹就是私人机构做的，或者是一个企业自己做的，他不会去开放给别人啊，他也不见得会乐于让别人来学习他的这个模式啊。那另外一个重要的风险是什么？就是它的成果的发表。所以如果说在新竹这里育成中心里面，如果进驻的一些工作者，他们在半年一年之后有了成果出来以后，那当然这育成中心最直接该做的事情就是替这些成果举行一个公开的发表的机会，让大家知道有这个东西的。可是在这个地区里面可以传递这样的一个消息，可是大家都知道说它这个范围有限，所以如果说不同地区的育成中心在文建会的这个计划的辅导之下，可以互相承诺，如果是这个地区发展出来的，我把它的成果有送到不同的育成中心去。当然你不能说你要求他一定要做什么，所以你可以审查嘛。你觉得如果说他适合你的这个环境、你的这个地区里面被接受的话，那就可以把这些发表的这些成果带到这些育成其他的育成中心去。所以互惠式的可以怎么样，大家一起分享每一个育成中心所
创造出来的这些，不管是业者啦，或者是工作者，他们成果的发表。所以你透过区域之间的资源的分散，你可以共享相当多的资源，你可以整合。这个建议在两年前我们在访谈几个育成中心的时候，我都提到这一点。但是我当时就不太乐观，为什么呢？因为我知道文建会的行政人员，他们没有这个习惯，他不会去要求育成中心这样做。当时我只想的是说，如果你告诉育成中心说他可以这样做，如果他的这个育成中心里的厂商知道说有这样的一个机会的话，他们一定也会要求的。就举个例子来讲，在台南的一个业者，他发明的时候，他在台南当然会办一个这个展示，发表他们的成品成果出来。可这个发表成果是不是可以？他也会要求说，哎，你可以行文到这个台北的某个育成中心，可不可以在你们的场地里面，我们做同样的一场这个发表会，或者我有成果做展览的话，我在台南展览过之后，我换到台北展览，同样你台北的这个成果可以放到台南来展览。这个业者他知道了这样的一个可能的话，我认为业者自己会要求，所以我只要把它讲出来了，你们听到了，照理讲你应该就会有人会愿意这样做，因为这个成果的发表变成怎么样？变成大家可以共享啊。我想不出来为什么他们会不会，但事实上没有啊，没有也就算了。我就认为说，根本上当然你就因为没有人真的很积极的去推动了，可以这样子讲好了。你要注意，就是风险区域，台湾人的风险区域是比较大。我只能想象是说，他们太有本位主义了。比如说，如果现在是我的育成中心里面进驻的厂商发表，那我当然希望他能够在别的地方也成功。所以，如果他在别的城市里面去发表以后，带来了新的客户以后，他成功了，那我会不会希望说，别的育成中心的厂商来到我这里做展览，然后呢，让他的作品得到了某些客户，或者是找到了他，这个？他会担心他抢生意，或者他会担心说他做成功了以后，功劳不是我的，而是那个育成中心的。所以我只能想象说这种本位主义，所以我会寄望说，如果文建会直接对每个育成中心要求说，你就应该要有这个去接受别的育成中心成果来发表的这个义务，这不难做啊。可是现在今年的情况出来以后，基本上不只是说这个做不到了，因为他根本就没有听。为什么？因为七家里面有六家集中在台北，所以你就可以想象这件事情了。这六家在台北，除非就是六家所做的事情差异非常大，否则的话，他第一个面对问题，他会去抢资源，因为他会互相竞争。哎，他不见得，他不仅不会有我刚才所讲这个资源共享。说，如果是我的育成中心安排好的课程，我会提供这些资料给你。说，如果你们需要这些讲员，我可以将他们讲课的内容给你参考，让你考虑适不适合在你的都市、你的这个场地里面进行一次。如果你需要的话，我甚至可以协助提供他的联络方式等等的。我本来如果在不同的区域里面，我可以这样做啊。可是如果都是在台北呢？他不可能重复做这个，因为重复做会怎么样？因为他的观众是重叠的。看过一场，不会想到第二场。不会想到第二场啊！当然，他可能还是讲说台北其实很大。所以呢，如果是一个是在关渡办，一个是在板桥办，可能会不一样。有一个办法，就是做观众市场区，观众市场区，
但是这个就是要每个预审中心要瞄准不同的科目去来做打击才行。就除非它区隔的非常好，但是问题是文创产业的东西是真的可以区隔的这么清楚的吗？大略我非常非常怀疑。有一些可以，有一些是可以，像是根据我另外一堂课，他是就是那老师的剧场，他是修剧场，他也说台湾的剧场大部分都集中在北部，南部的剧场都快活不下去，北部的原本武器大到可以卖到国外去。他就一直在说那个他的资源就是整个，因为南部大部分都是实验性剧场，实验性剧场因为它就比较小，它维持成本比较小就可以做起来。可是如果在台北大部分都是传统剧场，因为在台北的那个成本高，所以它必须要做就是传统剧场比较吸引多比较多顾客。对，不过基本上大概有承认，就是说在台北其实是。所以各方面大家都比较丰富，所以说实验剧场台北也有，所以整个来讲台北比较占优势，这个没有办法的。成本也很高，是重点。你是说他们制作的？像他们平均剧场在两厅院的成本，跟在一个演艺厅的成本，就几乎差了好几倍，至少是差五六倍。在两厅，比如说你要进两厅院上。拍演剧，或是在新竹影厅拍演剧，那价格就门票可能不会涨多少，但成本就涨很多。所以你说实际的成绩哦，也会让人更难理解的，就是在成本考量就是更大的一个问题。因为首先你那预审中心它不是它毕竟还是比较算企业优势的机构，它没有义务说是做到那种像是政府。你亏了还继续做，或者是比较算是他们应该还是会追求利润最大化。因为基本上文建会是有经费补助的，所以他本来就预期你可能在前两年是会亏损，所以他就是用啊，可能为了要抢经费。可是抢经费的方式就是说他不会是用利润，因为你如果说你以赚钱来。作为你的成果的话，其实文建会大概看到你赚钱，他就不会补贴了。所以其基本的重点不是在为了赚钱了。但你讲成本这个部分哦，你说实际上的状况就是在台北的场次卖票的状况哦，比在其他县市好很多。所以其实它反映出来一个，这个就是文建会我刚刚所说的文建会的盲点的依据了。就是台北的市场的需求要比其他地方好很多，所以这个使得你刚刚讲那个保守是在，我觉得是在文建会，因为他很担心在台北都会区以外文创产业发展的这个市场不容易成功，因为从各个地方的，譬如说这个生活美学馆这几个文建会直属的机构来看的话呢，它的反应就已经是对这个就是都会以外的地方很不利。可是这个也就是回来讲到的，这就是看你的这个文建会的定位啊，你究竟是要锦上添花，因为台北好做，所以我就把资源放在台北，然后呢看到说哇最后你看成果不错，还是呢你要知道说哪里是这个市场机制并没有办法充分的发挥，所以你需要政府去推一把，然后让它能够产生更大的效果的这个施政重点，然后你看到的结果呢是他把几乎把你看像七个里面的六个集中在台北，这跟薪资结构有关系，人均因为台北的一般来说比较这跟一个地方的居民他组成的这个结构其实也有蛮大关系，因为想想预审中心嘛，就老师你刚刚说预审不是，没有没有，你现在误会了这个事情，因为预审中心基本上不是那个，预审中心是人才供应，他现在面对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现在的艺术大学的分布是主要的，所以我可以跟你讲的这七个里面的有三个了，一个是北艺大，一个台艺大，一个是师大。那
那这是还是一个教育大学第一次进来哦。那其他的就譬如说别的都没有，所以我对我来讲的话，我是觉得这个很忧心啊。因为如果说这个是以设计为主的，譬如台科大啦、实践，我会认为说它这还有一些比较多样的考虑，但是北大、台大、师大最后的结果都会形成说，它的育成中心就是它本身学校毕业的学生进驻的机会，它几乎是不太可能再会有扩大到别的单位的可能。所以我想这要跟大家解释的就是，其实从文创产业的角度来讲的话，那育成中心是在这个阶段里面，就是从一个创意的产生到它可不可以进入产业，不管是用创意的方式，创业的方式，或者是跟其他的异业连结。换句话说，今天可能是做一个设计作品的，但是它有可能这个设计作品会用在其他的产业的产品的这个设计上面，啊，做某种的结合。那这种结合就会使得产业链扩大。那我们刚刚所讲的，你最担心的就是把大量的资源放在一个产业链非常短的生产活动上面，像什么呢？像这些美术科系的毕业同学就直接卖他的作品，或者是会有许多现在我们看到的创意市集上面做去贩卖很多的手工的这个作品，吊饰、 T 恤、帽子，或者是这种附加价值非常低，可是却是我们现在非常多的美术系，或者是我们讲的就是文创产业的人才来源的这些教育体系里面主要的这个工作范围。我们大部分都在从事这样的一个，在我看来就是产业链非常短，可是他们不懂什么叫产业链，他们不懂这个附加价值必须要结合生产过程，那更不懂在手工跟量产之间如何去做某种的区分，并不是手工的东西好然后就排斥量产，也不是因为说你为了要赚钱就一定要量产，但是这中间其实是要跟你的生产活动能够做怎么样的一个价值延伸或者是附加价值的增值的这个考虑的。我最希望的当然是如果能够有一些这个育成中心能够结合的是不是这种我们传统上认为的所谓创意跟创作的人才，而是什么，而是这些创意能够跟科技能够跟生产能够跟管理能够跟行销结合在一起的，也就是说你要跳脱出来现有的这个我们讲的文创产业的一个范围，它不是只是去做这个手工 T 恤，也不是就是直接卖他们的作品啊，所以绝对不是说开个画廊叫做文创产业啊。文创产业要做的更全面，其实是要将我们的不管是传统产业啦，科技产业啦，这些活动都逐渐的让它创意化，就是你要让它这些可以量产、可以大规模、可以利用现代科技的产业，这些生产活动能够跟我们所谓的文创产业的活动结合。不是没有，只是现在脱节的非常严重。举个例子来讲，台湾的这个笔记型电脑，它的设计的这个界面，其实在国际上面得到很多的奖项。那就产品上面来讲，其实有这样的一个作用啊。另外呢，
许多的设计科系的学生其实也在国外可以得到一些蛮好的这个评价，可是这中间的连结呢，我其实并不知道。如果说这个培训课程不再只是说这些我们讲的这种所谓的科，所谓文创产业的分析或者是趋势的研究啊，而是什么呢？而是能够把这些科技产品的设计啊，能够由这些设计者或者创作者现身说法，去告诉大家他的这样一个作品是怎么样产生，以及如何透过团队来实现的。因为大部分这些设计如果在一个量产的单位里面，它不会是一个人的作品。举个例来讲说，对不对？这学期我知道就是有啊，比如我们讲谈到那个电脑游戏，就现在电脑游戏的制作，当然可能在某些的这个就是软体上的应用，因为已经很便利了，所以说可能个人能够完成的成分已经蛮高的。可是如果要完成一个就是真正商业化可以有大量的这个市场潜力的游戏，其实你可能需要相当多的这个不同的才能啊，除了这个所谓游戏设计啊理念上的或者主题上的提出，那各种人物的设计、画面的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这种美工的设计等等。现在游戏人才分三种，就是国际认可人才分三种，企划部门负责主题、数值跟系统方面的规划设定，还有就是将军拿指挥的。那工程的话就是构成计划以及其他部分，构成就是城市。构成所有的系统或者是程式码，让这个实际变成软体。那美工的话，就是为了就是把，比如说角色的世界，或者是道具的界面或系统的那个架构或材质做贴图。一般来说，一个游戏或者是三种，就是在做一个游戏不就是三种，这是一个国际认定的标准。而且每一个部门里面，大概都还是一群人。三个里面的话会有一个集中，就是三个都会，那叫游戏制作人。游戏制作人就是负责监督这三种部分，然后并且做出可能他要做排程或者是技术资源，他然后通常在游戏发表的时候都是挂他的名字，他的作品。现在还有挂直接挂那个设计者吗？像《2085》的竹内润，或者是《2054》的三岛，就是或者是Meta Solid 的，就是乾隆电影的小岛秀夫，那种就是直接挂他名字，就是他的作品。可是这是你讲这三个都是日本的。对，因为尤其现在日本的，那像 Billy 的话，有一个叫 Billy， 他是做暗黑 Voice 的美国人。啊哈。哦，那个也是个有设计者的名字。应该是说他是最主要的要角。因为我以为那个时代已经不一样，因为就如果20年前的话，在游戏界有些很有名的人，就是什么一个叫 Brad 什么啊，像美国那个 Sid Meier， 大家知道，你们玩的大概都是那个 Microsoft 那个版的叫 Civilizations， 对，那不过因为。即使游戏出来以后 ，Sid Meier 就退位了。可是现在其实不太会玩 Civilization， 比较多了玩 AOE 嘛。对 ，AOE 就是出来以后就把它替代了，因为它是一个即时的。Civilization 比较少。对，所以那个时候，因为当时 Sid Meier 的游戏都可以直接挂上 Sid Meier's Civilizations。就做。所以那个时候他是就是说。可以直接挂到是作者的，我后来以为是说，因为这些的游戏的设计都越来越复杂，
其实很难再有像这种一个人可以挂名好像是他的作品的这样子。其实他其实从以前到现在都不是只会一个人挂名他这个作品。对啊，所以我也不知道以前Sid Meier为什么会这么狂妄。对啊，没事，当然这个事情绝对都是牵涉到一些合作的团队，甚至可以说一个工作人员其实要创业，他不是说只是说要有资本啊或者人力，真正的重点是在说你除了拥有这个技术将资源结合在一起，其实任何一个生产的活动，即使是像文创产业一些规模不是很大的组织都需要管理。那这个管理当然牵涉到的就是人，那艺术的创作人才其实一般的看法是认为管理的困难度特别高，所以怎么样子能够让这些经营者就是创业者能够体认到说在文创产业的这个创业的过程里面要克服的问题然后他需要一些具备一些什么样的知识，这个其实也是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说你必须有一些跨业的结合，绝对不是只是在那边教他如何创作或者是如何卖作品，因为如果要让他的产业链扩大的话，你可以想象他必须从个别的创作到如何的扩大他的作业方式，然后进行内部的分工，甚至就是说在生产的过程里面可以想如果可能的话它有相当多的步骤是可以外包的，那生产上做是这样，然后这个创作上也，我举个例子来讲，比如现在在做雕塑作品，许多公共艺术的作品其实把个人做的雕塑作品放大，那放大其实在雕塑的这个创作的过程里面可能都学过了，就是你用比例上怎么用投影法把它放大，那可是真正在执行的时候就不一样，因为你雕塑作品可以一个人你就把它雕塑出来了，可是当这个作品要放大成为一个十倍大的作品的时候，这个时候就需要很多的工人帮你完成，所以你理论上你可以将这个图形将整个设计都用一个创作的方法做出，就是规划出来，你的设计图都可以做出来，甚至到时候怎么样把它切割分成几段几段，然后到时候再连接起来，这些光是设计其实不够的，你到时候要执行的，因为到时候这个执行，因为一个小的作品你可以自己用精工的工具，假如它是一个金属的雕塑你就把它雕出来了，可是到它放大出来的时候怎么样，你就一定要分段去做，而且它可能就必须是空心的，不然就重死了，而且你也花不了那个材料，所以从一个实心的金属雕塑到一个空心的必须去拼贴的一个作品，其实你需要很多人帮忙的，光是去管理这件事情，因为我所看到的在公共艺术执行的这个情况来，许多的艺术家在执行公共艺术的开始的时候是赔钱的，因为第一个是他们很难估计准确的估计成本，第二个是经常这个不能估计的成本里面，不仅仅是说那些材料啦施工的这些人员的问题，往往是在那个过程里面有非常多没有办法想象的事情，所以延误了这个交货的时间啦，或者是某些必要的这个材料到时候发现找不到，所以必须用其他的东西来替代等等的，很多艺术家其实赔钱呢，那你知道以后觉得就是相当的就是你不知道怎么讲了，就当然这个赔钱的结果或者说设计上面不够完善的结果有可能就是两边可能都损失了，因为创作的人他做完了这东西其实他赔钱，但另外一方面呢很可能怎么样那个客户端他们得到的这个作品可能也发现说不见得完全符合自己原先以为
所预期到的那个结果哈，所以最后可能是这个交易的结果对于双方来讲都不是非常满意。最后会发现到说，可以非常成功的执行这些公共艺术，特别是大型的这些作品的完成的，往往是那些比较有管理能力的。可是，是不是艺术家本人都一定要是管理者？那也未必，对不对？所以，如果有一些专业的管理的，他如果能够了解这个艺术品创作的这个核心的这个考虑啊，我说考虑就是说，那哪些东西是你必须要坚持的，然后不能够妥协的？哪些地方是可以在管理上面能够去为了适应实际的执行上面的一些困难所以做一些调整的？那这种管理上面的工作呢，往往交给这个所谓创作者本人以外的人来执行，可能会更合适一点。因为创作者通常大概会坚持的东西会比较多一点，哪些东西是可以放弃或者说那些妥协了，不应该讲放弃了哈。那你如果能够做适当的妥协的话，事实上可以在成本上面可能就会有很大的一个节省。所以这些其实你如果说真正在执行上面要能够扩大规模，其实你需要一些专业的管理。所以这些东西就育成中心的发展来讲的话，它最大的功能其实是要去结合不同的人才。但是你现在看到这个文件会的这个做法，我就非常非常担心。就是，所以我今天等于花整堂课来告诉大家，这个文创产业的市场观跟产业观，最让我忧心的地方就是，文件会作为将来文创产业政策的主导机构，它似乎会踏入一个它自己不熟悉的领域。原本你期望的是文件会去执行那些市场所不能够顾及到的，换句话说，你回到文化价值的本身，那市场没有办法照顾到那些弱势文化，没有办法让这些资源上面的外部性能够充分发挥，所以你可以用这些文化的价值，用奖项来鼓励他们，但是你并不是那么了解产业。可是现在看起来，他反而比较愿意去拥抱这些产业上面比较能够肯定的部分。所以我说的具体的证据就是，他把这个育成中心七个补助案，六个集中在台北都会区，这个是我完全没有办法理解，也完全会非常非常的悲观的地方。那我不知道啊，这个执行起来会结果怎么样？因为事实上两年前通过的五个，你说结果怎么样？因为三个继续得到了补助了，但三个继续得到补助其实也是一个负面的讯息。为什么呢？因为育成中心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就是应该是在开办的前面的阶段，他可能没有办法得到足够的这个回馈的收入，所以他需要政府经费的补助。那两年之后是不是可以？当然，可能这个产业的性质也不见得那么顺利哈，那么快。但是总要有一个目标嘛，有多少年之后，这个育成中心所扶植出来的业者，所创造出来的产业价值，会足以产生足够的回馈，让这个育成中心可以自负盈亏。什么时候可以做得到？那依我现在看的话，这几个从两年前就通过的案子到现在，其实短时间里面还是没办法看到成果。那其他的一些，让我觉得文件会很可能就是看到了他们在都会区里面有比较容易发展的条件，所以呢就避免了一个比较困难达成的目标，然后就选择一个
比较容易在短时间里面看到成果，所以就选了几个我所看到的例子。就举个例子来讲，其中一个是红楼的创意的，就是说，大家知道西门町的红楼那个戏院的那个空间，其实现在已经是创意市集的一个主要的，所以他要在那边举行一些培训的课程，我能想象的就是继续扩大红楼的模式，可能把这些创意市集带到其他地区，带到其他的地方，只要有这些公共空间可以开创另外一个创意市集。可是台湾有真的需要那么多的这些所谓从事手工艺的这些这些艺术创作者吗？事实上你买了以后可能也不会买很多了，价格至少多三成，实用性没有特别高。不过它可能会从一种就是你之前很可能会买很多样可是价格很低，慢慢你的消费形态也许会移转到说可能你不要买那么多，可是呢你会买一些比较有手感手工感觉的这些作品，比如说 T 恤，你可能会做一个手工印制的 T 恤，买一件手工印制的 T 恤，去代替你买三件可能在这个我不知道，但